致我最亲爱的老婆大人。五年前的暑假，是我们第一次相遇的早晨。永远记得你在台上那豪迈的笑声，让我深深的着迷。不过印象是好的，觉得你是一个特别的女生。我常常都觉得当我的另一半不是一件很幸运的事，对朋友我能够我能够极其的忍让和包容，但是对你我就是个永远在生气的更年期妇女，但是你的高情商总是可以在下一秒让我们忘记要吵架。谢谢你们从小到大都给我一个温暖的家庭，也支持我所有的决定，让我做喜欢的事。我念到哪里？对不起，现在轮到我开始孝顺你们。今天起，我们家也会多名新的成员，你们要把她当成自己的女儿疼爱哦。爸妈，我爱你们，你们辛苦。爸爸，出嫁不是白白送走一个很爱活泼、善良、体贴、大方的女儿，而是帮你赚了一个陪你晒衣服的儿子。妈妈，你一直是我心里的软肋。无论何时，无论何地，无论我处于哪种情绪，你都可以轻松地打开我的心房，走过来给我拥抱。你们一定要健健康康，并且长命百岁。一定要看着有天，我也成为像你们一样伟大又坚强，并且闪闪发光的家长。沈焕轩，谢谢你的出现，谢谢你不顾一切也要牵起我的手，谢谢你愿意陪着我热热闹闹消化接下来蛋白质的人生，谢谢你给了我一个家，我爱你。从今以后，我们有了新的身份，但是你不用害怕，有我在，我会做一个体贴的老公，呵护着你。很谢谢你让我走进你的生命，未来的日子就让我们继续扶持，一起成长。我爱你，老婆。